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下午的沪港股市总结，我是纯子。首先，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截止到今日收盘为止港股的具体表现。港股一月份是累挫一成，踏入了二月的首个交易日仍是下跌，成交缩减。美股道指上周五是急升396点，不过内地官方今早公布了一月的中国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 PMI 值为49.4，差过预期，拖累大市气氛。恒指高开87点，报在19770点，升穿20天线，但已为全日的最高，之后转跌，恒指最多跌238点，低见19444点。中午跌171点，午后大市在上午的波动内走动，临近收市跌幅略微收窄，收市报在19595点，跌87点，或0.45%。国企指数明显的跑输，收市跌96点，或1.17%，报8144点。大市的全日成交只有695亿元，相对的淡静，或与临近新春长假是有关系。来关注一下截止到目前为止主要蓝筹股的具体表现。汇丰控股涨1.5毛，中国移动跌2毛，建设银行跌2分，工商银行跌3分，中国银行跌1分。港交所跌2.2块，中国人寿跌7.8毛，友邦保险跌7毛，腾讯控股涨2.1块，金沙中国涨1毛。长和涨1.2块，新鸿基地产涨4毛，九龙仓跌1.5毛，中国海外平收，华润置地跌2毛。中海油跌2.5毛，中石油跌1.4毛，中石化跌1分，昆仑能源跌1.1毛，中国神华跌2.6毛。关注完了港股，再来看一下内地的股市表现。周一的早盘，两市是震荡的走低，权重股萎靡。午后开盘是再度的下探，随后题材股拉升，两市是有所回暖。沪指一度的是重回2700点，创业板翻红。然而权重股表现是依然萎靡，银行股持续的杀跌，两市是再度的跳水，沪指的跌幅扩大。来关注截止到收盘为止 A 股的具体表现。上证综指报在2688点，跌48点，跌幅为1.78%。深证成指报在9322点，跌96点，跌幅为1.02%。沪深300指报在2901点，跌45点，跌幅为1.53%。创业板指报在1992点，跌1点，跌幅为0.07%。来关注 H 股对 A 股的五大折让情况：洛阳玻璃折让87%，浙江世宝折让77%，东北电器折让76%。中石化油服折让76%，山东墨龙折让73%。来看 H 股对 A 股的五大溢价：江苏宁沪高速溢价4%，福耀玻璃溢价3%，安徽海螺水泥溢价0.37%，中国平安溢价负的2%，中国太保溢价负的2%。关注完了股市，来看一下今天的主要财经资讯。国家统计局就公布了上月官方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 PMI， 由对上一个月的49.7进一步的跌至了49.4，低于市场预期的49.6。分项指数方面，生产指数、新订单指数、产成品库存指数均下跌。国家统计局服务业调查中心高级统计师赵庆和就指出， PMI 下跌主要是受到元旦以及春节临近等等因素的影响，制造业生产活动大多减少，市场的供需放缓。另外，为化解过剩产能以及去库存，部分的企业主动地减少产量以及降低库存，加上近期国内外的经济增长是持续放缓，需求偏弱，进出口受到一定程度的影响。另外，一月的非制造业 PMI 是跌至了53.5，而在去年的12月份为54.4。港铁近日就举行了特别的股东大会，来通过高铁香港段工程超支以及派发特别股息议案投票，赞成票达到99.83%。在会上，多名的小股东就质疑港铁借贷派息的做法，受小股东委托出席的新民主同盟就表示关注。而高铁工程会破坏一国两制，如未能落实一地两检，高铁的效益将会失去。也有小股东就支持港铁派息方案，同时就认为如港铁烂尾将会影响本港的经济。港铁行政总裁梁国权就表示，借贷派息后，港铁的财务仍然是稳健，即使负债比率上升至29%，仍然是处于合理水平。主席马时亨就强调，高铁再超支的风险极低，又表示西九站不能改建为商场以及骨灰坛，如果工程烂尾，很多人都会因此而失业，仍有更多的问题存在。好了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沪港股市总结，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会。